大家好，欢迎来到狼性世界。感兴趣的可以给我视频点赞或订阅我的频道。听说点赞和订阅的会有好运发生。初雪后的长白山中，银装素裹，雪地上野兽脚印清晰，正是打猎的好时节。老猎人和孙子跟踪一只野猪的脚印前行，忽然发现野猪被什么咬死了，脚印纷乱，遍地血迹。孙子大喜，没放一枪就捡了一头100多斤重的大野猪。今日好运气，说着解下腰中的麻绳，就要拴在猪脖子上往山下拖。老猎人仔细地看了一遍周围的脚印，发现杀死野猪的是金钱豹，立即紧张地喝止孙子：“别贪财，快走，这是豹子设下的陷阱。”话音未落，远处响起柴狗子的群嚎声，越来越近。爷俩逃脱不及，只好攀爬到一棵大树上躲避起来。这起猎杀野猪而又遗弃的案件，的确是号称长白山二王的金钱豹所为。他曾经吃过长白山柴群的大亏，所以他决定想方设法报复柴。但是他知道自己不是柴群的敌手。这天，金钱豹在领地逡巡时，发现了一头足有600斤重的孤猪王在雪地中拱食错草。孤猪即独来独往的大野猪。如此个头的大家伙，不用说自己这长白山的二王招惹不了，即便是老大东北虎也会绕着他走的。因为孤猪的獠牙犹如嘴巴两边安装了2柄刺刀，挑谁一牙都像被刺刀豁了谁一刀一样。金钱豹也曾亲眼看到过一只棕熊和大野猪干架，棕熊的掌力大无比，可是他竟然3掌也没把大野猪拍倒。即便是棕熊双掌上那15公分长的钩子指甲，也只能在孤猪挂满松油铠甲的身上留下几道白色的道道。棕熊当即吓得笨拙地爬上了大树，如何把孤猪引逗的和柴群干起来，让有一身铠甲不怕咬，有一对獠牙无敌于长白山的孤猪替自己杀一杀柴群的霸气呢？很快，金钱豹嗅到了柴的特殊气味。更巧的是，又有一头100多斤的离群野猪闯进他的视线，天助我也！金钱豹以突袭手段，首先杀死了这头倒霉的野猪，然后将野猪伤口喷出的鲜血蹭了自己一身，这才朝着柴群狩猎的方向迎面跑去。柴的鼻子尤其好使，突然间，饥饿的柴嗅到了野猪鲜血的气味，而且越来越近，越来越浓。于是，所有的柴大呼小叫着，朝着野猪鲜血气味的方向追来。金钱豹见柴上钩，回头就跑，回到野猪身旁，开始夸张地撕咬野猪吃。柴群奔跑途中发现了金钱豹，原来是这只野猫猎杀了野猪。上次没有把这只豹子打老实，这次再打一遍，还能抢只野猪吃。柴是长白山中最不讲武德的猛兽。他们的基本战术就是群殴，一拥而上，悍不畏死。任老虎、棕熊也怕大群的柴前仆后继的围攻。金钱豹见柴群上当，略作抵挡后，立即撤出战斗。柴群见金钱豹逃走，却并不追赶，因为眼前有只野猪可餐，追豹却有风险，所以立刻对着死野猪你争我抢，大快朵颐起来。看得躲在大树上的老猎人和孙子浑身发冷。孙子庆幸听了爷爷的话，否则爷俩怕不都被群柴收拾了。金钱豹如箭般向着野猪王那里逃窜，他想把柴群引向野猪王，让野猪王好好收拾一顿柴群，自己来个坐山观虎斗，无论谁输谁赢，自己都能坐享渔翁之利。岂料跑了一段，回头看去，柴群竟然没有追来。原来柴群有吃的，就不再上自己的当。金钱豹有些后悔，但他没有胆量再回头招惹柴群，却突然想，如果把野猪王引导到柴群那里，不是可以照样收到同样的效果吗？于是扭头继续冲向野猪王。金钱豹知道这头孤猪浑身挂满松油铠甲，自己的尖牙利爪根本伤不了他分毫，但是不代表自己不能激怒他。
他知道挂甲野猪的致命部位是屁股沟子和胸腹之下，他没胆量攻击野猪的胸腹之下，但是利用突然袭击的方式攻击孤猪的屁股沟子，也一定能激怒它。于是金钱豹如箭般飞射到正在埋头拱食积雪枯叶下的野草根茎和野果的孤猪身后。金钱豹照准野猪的腚屁股沟子，咔嚓一口，差一点咬断孤猪护着屁股沟子的尾巴。孤猪连疼带吓，嗷的一声窜出了很远，回头一看，竟然是一只金钱豹，正张牙舞爪的准备对它再来第二口呢。孤猪大怒，该死的野猫竟敢挑衅于我！它凝聚数千斤之力，挺起獠牙，忽地朝着金钱豹撞去。金钱豹竟然不逃，而是一跳闪在一边，迅速转到野猪身后，想咬第二次。孤猪吓得迅速夹紧屁股，回头以更大的气势朝着金钱豹撞去。金钱豹连续挑衅3次，见孤猪忍无可忍了，才向着群柴的方向逃去。孤猪已经被成功激怒，发誓要杀死这只不知好歹的野猫，立即奋力朝着前方追去。不料一下子追进了柴群。孤猪食肉，况且正在饥饿的时候，见到柴群在吃猎物，那管是不是同类的肉，一头把不肯让位的几只柴用獠牙挑开，自己大口的吞噬起来。柴尤其护食，看见野猪无理抢夺猎物，立刻群起而攻之。柴王认为，若是能一举杀死这么大的家伙，半冬有吃的了。于是柴群一哄而上，把孤猪围得水泄不通。孤猪想继续专心吞噬，根本已不可能，只好一边挑撅进攻的柴，一边饕餮进食。柴群见孤猪贪婪，攻击越加猛烈，早已把金钱豹忘记得干干净净，更不去想自己是不是上了金钱豹的当。动物世界最惨烈的战争是争夺食物的战争。许多动物是威胁为主，能不打就不打，或者浅尝辄止。但是，一旦打出仇，打出火来，那就是不死不休的局面。现在，柴群不知进退的一波波进攻，终于激怒了孤猪。他开始全神贯注的左挑右撅，凭借着长嘴中伸出的2柄獠牙，挑死了7、8只柴。但柴汉不畏死，而且越攻越烈，越杀越多。原来柴的群体性极强，一旦需要就会发出召集令。附近的柴听到求援的声音，会立即火速赶来加入战阵。现在是柴群杀红了眼，孤猪也进入战疯状态。孤猪不再全靠獠牙挑撅那么潇洒的战斗，而是挑撅之余，大嘴一张，咔嚓咬住靠前的柴，叭叭叭咬断它的骨头，叼到嘴里。让所有的柴感到又恨又怕。有几只柴曾经一蹦2米高，落到孤猪背上，想从它的脊背和两肋入手，张口撕肉，活身打洞。然而孤猪的铠甲又硬又韧，竟然撕咬不开。孤猪对背上的柴也不理不睬，有能耐你就咬吧，小样。眼见的柴群进攻失利，孤猪神威大发，越战越勇。柴王大急，有几只柴想卧地钻进孤猪肚子地下，来个仰面朝天的活撕猪肚子战法，不料被孤猪识破，牛蹄一样的大猪蹄一顿狠踹，立即把这几只柴踹得粉身碎骨，柴群大败。但柴毕竟是柴，柴王决定使用最后的绝招掏钢战术。你孤猪铠甲披身，但屁股沟子挂不上铠甲吧？那就从那里入手。柴群立即兵分3路，第一路重点和孤猪正面决战，但采取的不是死拼，而是骚扰战术。即柴充分利用自身灵活的特点，招惹完了孤猪，立即一跳3米之外。开始孤猪并不以为意，但是几招之后，自己干吃亏，就是打不着人家，獠牙再厉害，也成了摆设。孤猪怒极，开始不顾一切的追击前边挑衅他的几只柴。柴王立即派出第2波骚扰者，有2只柴同时跳到孤猪背上，故伎重演，不断的啃咬抓挠孤猪挂甲的脊背和体侧，结果还是白搭工。孤猪并不介意，不料
却有第三只专业的掏钢柴替换下孤猪屁股上的那只柴，开始用自己的长指甲不断地抓挠孤猪的屁股和尾巴周围。孤猪忽然觉得被挠得好舒服，舒服有时竟然忘记了隐藏的危险。于是屁股上紧张的肌肉开始放松，锁紧的屁股开始松弛下来，紧紧护着屁股沟子的猪尾巴也慢慢地翘了起来。掏钢柴一看时机成熟，立即咔嚓一口避开猪尾巴，死死地咬向了孤猪的肛门。柴的咬合力最低300公斤，远远超过狼160公斤的咬合力。加之战斗中用尽全力，竟然一下子就把孤猪肛门撕了下来。孤猪痛不可当，嗷的一声窜出10多米远。掏钢柴从咬到孤猪肛门的那一刻，同时跳下猪背，孤猪的肛门却依然叼在口中。孤猪的肠子也被孤猪突然一跑，挣出体外，拖拉了满地。孤猪忽然感到肚子空空，疼痛无比。回头看时，那几只攻击自己的柴竟然纷纷扑到自己身后，开始撕咬自己的肠子。孤猪痛极怕极，认为逃跑就能把自己拖拉在外的肠子重新收回肚腹，于是忍痛朝前跑去，及至跑到100米之外，眼前一黑，便一头栽倒在地，再也没有爬起来。他的满肚子的肠子全部被拖出在地，被一群柴咬成了一段段地，正在吞噬。可怜，以汉勇排名为1猪2熊3老虎的孤猪，却败在群柴手中。此刻，金钱豹躲在不远处的峭崖上，看得胆战心惊。尤其是孤猪的惨死和死伤在地足有10几头的柴，更让他无比胆寒。他发誓今后再也不招惹柴。而躲在大树上的爷孙俩猎人只好等群柴退去，才溜下大树空手回家。但这个故事从此在长白山流传起来。初雪后的长白山中，银装素裹，雪地上野兽脚印清晰，正是打猎的好时节。老猎人和孙子跟踪一只野猪的脚印前行，忽然发现野猪被什么咬死了，脚印纷乱，遍地血迹。孙子大喜，没放一枪就捡了一头100多斤重的大野猪。今日好运气，说着解下腰中的麻绳，就要拴在猪脖子上往山下拖。老猎人仔细地看了一遍周围的脚印，发现杀死野猪的是金钱豹，立即紧张地喝止孙子：“别贪财，快走，这是豹子设下的陷阱。”话音未落，远处响起柴狗子柴的群嚎声，越来越近。爷俩逃脱不及，只好攀爬到一棵大树上躲避起来。这起猎杀野猪而又遗弃的案件，的确是号称长白山2王的金钱豹所为。他曾经吃过长白山柴群的大亏，所以他决定想方设法报复柴。但是他知道自己不是柴群的敌手。这天，金钱豹在领地逡巡时，发现了一头足有600斤重的孤猪王在雪地中拱食错草。孤猪即独来独往的大野猪，如此个头的大家伙，不用说自己这长白山的2王招惹不了，即便是老大东北虎也会绕着他走的。因为孤猪的獠牙犹如嘴巴，两边安装了2柄刺刀，挑谁一牙都像被刺刀豁了谁一刀一样。金钱豹也曾亲眼看到过一只棕熊和大野猪干架，棕熊的掌力大无比，可是他竟然3掌也没把大野猪拍倒。即便是棕熊双掌上那15公分长的钩子指甲，也只能在孤猪挂满松油铠甲的身上留下几道白色的道道。棕熊当即吓得笨拙地爬上了大树，如何把孤猪引逗的和柴群干起来，让有一身铠甲不怕咬，有一对獠牙无敌于长白山的孤猪替自己杀一杀柴群的霸气呢？很快，金钱豹嗅到了柴的特殊气味。更巧的是，又有一头100多斤的离群野猪闯进他的视线。天助我也！金钱豹以突袭手段，首先杀死了这头倒霉的野猪，然后将野猪伤口喷出的鲜血蹭了自己一身，这才朝着柴群狩猎的方向迎面跑去。柴的鼻子尤其好使，突然间，饥饿的柴嗅到了野猪鲜血的气味，而且越来越近，越来越浓。孤猪痛极怕极，
认为逃跑就能把自己拖拉在外的肠子重新收回肚腹，于是忍痛朝前跑去，及至跑到100米之外，眼前一黑，便一头栽倒在地，再也没有爬起来。他的满肚子的肠子全部被拖出在地，被一群柴咬成了一段段地，正在吞噬。可怜，以汉勇排名为1猪2熊3老虎的孤猪，却败在群柴手中。此刻，金钱豹躲在不远处的峭崖上，看得胆战心惊。尤其是孤猪的惨死和死伤在地足有10几头的柴，更让他无比胆寒。他发誓今后再也不招惹柴。而躲在大树上的爷孙俩猎人，只好等群柴退去，才溜下大树，空手回家。但这个故事从此在长白山流传起来。初雪后的长白山中，银装素裹，雪地上野兽脚印清晰，正是打猎的好时节。老猎人和孙子跟踪一只野猪的脚印前行，忽然发现野猪被什么咬死了，脚印纷乱，遍地血迹。孙子大喜，没放一枪就捡了一头100多斤重的大野猪。今日好运气，说着解下腰中的麻绳，就要拴在猪脖子上往山下拖。老猎人仔细地看了一遍周围的脚印，发现杀死野猪的是金钱豹，立即紧张地喝止孙子：“别贪财，快走！这是豹子设下的陷阱。”话音未落，远处响起柴狗子柴的群嚎声，越来越近。爷俩逃脱不及，只好攀爬到一棵大树上躲避起来。这起猎杀野猪而又遗弃的案件，的确是号称长白山2王的金钱豹所为。他曾经吃过长白山柴群的大亏，所以他决定想方设法报复柴。但是他知道自己不是柴群的敌手。这天，金钱豹在领地逡巡时，发现了一头足有600斤重的孤猪王在雪地中拱食错草。孤猪即独来独往的大野猪，如此个头的大家伙，不用说自己这长白山的2王招惹不了，即便是老大东北虎也会绕着他走的。因为孤猪的獠牙犹如嘴巴，两边安装了2柄刺刀，挑谁一牙都像被刺刀豁了谁一刀一样。金钱豹也曾亲眼看到过一只棕熊和大野猪干架，棕熊的掌力大无比，可是他竟然3掌也没把大野猪拍倒。即便是棕熊双掌上那15公分长的钩子指甲，也只能在孤猪挂满松油铠甲的身上留下几道白色的道道。棕熊当即吓得笨拙地爬上了大树，如何把孤猪引逗的和柴群干起来，让有一身铠甲不怕咬，有一对獠牙无敌于长白山的孤猪替自己杀一杀柴群的霸气呢？很快，金钱豹嗅到了柴的特殊气味。更巧的是，又有一头100多斤的离群野猪闯进他的视线。天助我也！金钱豹以突袭手段，首先杀死了这头倒霉的野猪，然后将野猪伤口喷出的鲜血蹭了自己一身，这才朝着柴群狩猎的方向迎面跑去。柴的鼻子尤其好使。突然间，饥饿的柴嗅到了野猪鲜血的气味，而且越来越近，越来越浓。于是，所有的柴大呼小叫着，朝着野猪鲜血气味的方向追来。金钱豹见柴上钩，回头就跑，回到野猪身旁，开始夸张地撕咬野猪吃。柴群奔跑途中发现了金钱豹，原来是这只野猫猎杀了野猪。上次没有把这只豹子打老实，这次再打一遍，还能抢只野猪吃。柴是长白山中最不讲武德的猛兽。他们的基本战术就是群殴，一拥而上，悍不畏死。任老虎、棕熊也怕大群的柴前仆后继的围攻。金钱豹见柴群上当，略作抵挡后，立即撤出战斗。柴群见金钱豹逃走，却并不追赶，因为眼前有只野猪可餐，追豹却有风险，所以立刻对着死野猪你争我抢，大快朵颐起来。看得躲在大树上的老猎人和孙子浑身发冷。孙子庆幸听了爷爷的话，否则爷俩怕不都被群柴收拾了。金钱豹如箭般向着野猪王那里逃窜，他想把柴群引向野猪王，让野猪王好好收拾一顿柴群，自己来个坐山观虎斗，无论谁输谁赢，自己都能坐享渔翁之利。岂料跑了一段，回头看去，柴群竟然没有追来。原来柴群有吃的，就不再上自己的当。金钱豹有些后悔，但他没有胆量再回头招惹柴群，却突然想，如果把野猪王引导到柴群那里，不是可以照样收到同样的效果吗？于是扭头继续冲向野猪王。金钱豹知道这头孤猪浑身挂满松油铠甲，自己的尖牙利爪根本伤不了他分毫，但是不代表自己不能激怒他。
他知道挂甲野猪的致命部位是屁股沟子和胸腹之下，他没胆量攻击野猪的胸腹之下，但是利用突然袭击的方式攻击孤猪的屁股沟子，也一定能激怒他。于是金钱豹如箭般飞射到正在埋头拱食积雪枯叶下的野草根茎和野果的孤猪身后。金钱豹照准野猪的腚屁股沟子，咔嚓一口，差一点咬断孤猪护着屁股沟子的尾巴。孤猪连疼带吓，嗷的一声窜出了很远。回头一看，竟然是一只金钱豹，正张牙舞爪的准备对它再来第二口呢。孤猪大怒，该死的野猫竟敢挑衅于我！它凝聚数千斤之力，挺起獠牙，呼地朝着金钱豹撞去。金钱豹竟然不逃，而是一跳闪在一边，迅速转到野猪身后，想咬第二次。孤猪吓得迅速夹紧屁股，回头以更大的气势朝着金钱豹撞去。金钱豹连续挑衅3次，见孤猪忍无可忍了，才向着群柴的方向逃去。孤猪已经被成功激怒，发誓要杀死这只不知好歹的野猫，立即奋力朝着前方追去。不料一下子追进了柴群。孤猪食肉，况且正在饥饿的时候，见到柴群在吃猎物，那管是不是同类的肉，一头把不肯让位的几只柴用獠牙挑开，自己大口的吞噬起来。柴尤其护食，看见野猪无理抢夺猎物，立刻群起而攻之。柴王认为，若是能一举杀死这么大的家伙，半冬有吃的了。于是柴群一哄而上，把孤猪围得水泄不通。孤猪想继续专心吞噬，根本已不可能，只好一边挑撅进攻的柴，一边饕餮进食。柴群见孤猪贪婪，攻击越加猛烈，早已把金钱豹忘记得干干净净，更不去想自己是不是上了金钱豹的当。动物世界最惨烈的战争是争夺食物的战争，许多动物是威胁为主，能不打就不打，或者浅尝辄止。但是，一旦打出仇，打出火来，那就是不死不休的局面。现在柴群不知进退的一波波进攻，终于激怒了孤猪。他开始全神贯注的左挑右撅，凭借着长嘴中伸出的2柄獠牙，挑死了7、8只柴。但柴悍不畏死，而且越攻越烈，越杀越多。原来柴的群体性极强，一旦需要就会发出召集令。附近的柴听到求援的声音，会立即火速赶来加入战阵。现在是柴群杀红了眼，孤猪也进入战疯状态。孤猪不再全靠獠牙挑撅那么潇洒的战斗，而是挑撅之余，大嘴一张，咔嚓咬住靠前的柴，嘎巴巴咬断它的骨头，叼到嘴里，让所有的柴感到又恨又怕。有几只柴曾经一蹦2米高，落到孤猪背上，想从它的脊背和两肋入手，张口撕肉，活身打洞。然而孤猪的铠甲又硬又韧，竟然撕咬不开。孤猪对背上的柴也不理不睬，有能耐你就咬吧，小样。眼见的柴群进攻失利，孤猪神威大发，越战越勇。柴王大急，有几只柴想卧地钻进孤猪肚子地下，来个仰面朝天的活撕猪肚子战法，不料被孤猪识破，牛蹄一样的大猪蹄一顿狠踹，立即把这几只柴踹得粉身碎骨。柴群大败，但柴毕竟是柴，柴王决定使用最后的绝招掏钢战术。你孤猪铠甲披身，但屁股沟子挂不上铠甲吧？那就从那里入手。柴群立即兵分3路，第一路重点和孤猪正面决战，但采取的不是死拼，而是骚扰战术。其柴充分利用自身灵活的特点，招惹完了孤猪，立即一跳3米之外。开始孤猪并不以为意，但是几招之后，自己干吃亏，就是打不着人家，獠牙再厉害也成了摆设。孤猪怒极，开始不顾一切的追击前边挑衅他的几只柴。柴王立即派出第2波骚扰者。有2只柴同时跳到孤猪背上，故伎重演，不断的啃咬抓挠孤猪挂甲的脊背和体侧，结果还是白搭工。孤猪并不介意，不料却有第3只专业的掏钢柴替换下孤猪屁股上的那只柴，开始用自己的长指甲不断的抓挠孤猪的屁股和尾巴周围。
孤猪忽然觉得被挠得好舒服，舒服有时竟然忘记了隐藏的危险，于是屁股上紧张的肌肉开始放松，锁紧的屁股开始松弛下来，紧紧护着屁股沟子的猪尾巴也慢慢的翘了起来。掏钢柴一看时机成熟，立即咔嚓一口避开猪尾巴，死死地咬向了孤猪的肛门。柴的咬合力最低300公斤，远远超过狼160公斤的咬合力。加之战斗中用尽全力，竟然一下子就把孤猪肛门撕了下来。孤猪痛不可当，嗷的一声窜出10多米远。掏钢柴从咬到孤猪肛门的那一刻，同时跳下猪背，孤猪的肛门却依然叼在口中。孤猪的肠子也被孤猪突然一跑，挣出体外，拖拉了满地。孤猪忽然感到肚子空空，疼痛无比。回头看时，那几只攻击自己的柴竟然纷纷扑到自己身后，开始撕咬自己的肠子。孤猪痛极怕极，认为逃跑就能把自己拖拉在外的肠子重新收回肚腹，于是忍痛朝前跑去，及至跑到100米之外，眼前一黑，便一头栽倒在地，再也没有爬起来。他的满肚子的肠子全部被拖出在地，被一群柴咬成了一段段地，正在吞噬。可怜，以汉勇排名为1猪2熊3老虎的孤猪，却败在群柴手中。此刻，金钱豹躲在不远处的峭崖上，看得胆战心惊。尤其是孤猪的惨死和死伤在地足有10几头的柴，更让他无比胆寒。他发誓今后再也不招惹柴。而躲在大树上的爷孙俩猎人，只好等群柴退去，才溜下大树空手回家。但这个故事从此在长白山流传起来。